这种咳嗽很隐蔽，又很难发现原因，吃了很多药又不见好，这种可能是鼻后滴漏引起来的。咳了2年多了是吧？差不多，断断续续，这次好了最多半个月，还又有点咳，和起床又痰。好，昨天是咳的还有一点痰。好的，起床白天咳。他还有鼻，好像前次去看中医说还有鼻炎。还有鼻炎，家长很焦虑很着急，孩子又不会表达，这种可能是鼻后滴漏引起来的，主要以产下咳嗽为主，晨起咳嗽为主，咳嗽比较剧烈，感觉咽喉部有刺激感，喉咙痒，风一吹就会咳嗽，有时候闻到一些刺激性异味也会咳嗽，小孩子经常揉鼻子揉眼睛，从中医看来，其实这是上焦有风所导致的。这种情况主要是小孩子体质比较差，可能会患有过敏性鼻炎，然后小朋友经常容易感冒咳嗽，风一吹就会导致鼻腔里面分泌物比较严重，刺激咽喉部就会引起咳嗽。面对这种咳嗽，我们直接一步到位，从脾胃入手，恢复脾胃功能，恢复小朋友的抵抗力，这样子就不会有刺激性感，这样子小朋友的鼻涕就不会倒流刺激咽喉，这个咳嗽才能止得住。